互相最穷的地方，失去两座山最穷的地方。卖女儿吃饭的，你不相信？什么意思？彩礼50万、80万，卖女儿吃饭的，靠女儿卖出来吃饭的，这个地方最穷的一个地方。我刚来到浦松镇，就被宾馆女老板的话给震惊到了。大凉山就够穷了，如果浦松是大凉山最贫穷的地方，哪来50万、80万彩礼？我怀着巨大的疑问，走村串巷去探秘这个偏远的山区小镇，结果却遇到了出乎意料的故事和感动。如果不是今年7月来大凉山过火把节，我不会知道彝族年，更不会知道彝族年是彝族最隆重的节日，大口喝酒，大口吃肉，围在火塘边唱彝族歌，是我从这位在岳西县开摩的的阿姨口中得到的关于彝族年的第一印象。所以那里是不接的，这一大哥在路上又停下来，想要再拉一个人，然后呢看到了一位母亲哈，然后呢他就打量了一下，就说不能站，因为一看3个小孩就严重超载了。由于岳西县开往浦松的班车最近出了多起车祸，所以呢把整条线路车都给关停了，所以只能拼着私家车去浦松镇。一路上我都能感觉到这片彝族年前夕的土地已经洋溢着即将过年的喜庆了。司仪大哥告诉我，最近一些年彝族人外出大城市打工挣到钱了，回县城买房买车，所以回老家过年不少人都开启了私家车，难怪前往浦松的路上堵车时有发生。我刚下了这个车，我就感觉扑面而来的这个年味，特别特别浓烈的一个过年的氛围。我在我老家那边是没有这种过年的氛围的。你好，请问还有房间吗？有。便宜的多少钱？便宜的100。浦松最穷的地方，失去两座山最穷的地方。卖女儿吃饭的，彩礼50万、80万。卖女儿吃饭的，靠女儿卖出来吃饭的，这个地方最穷的一个地方，你知道吗？刚才那个宾馆最低价要100，我就问有没有更便宜的，宾馆老板就带着我去到了另外一家熟人的宾馆做个顺水人情。这些开宾馆的生意人都是四川其他地方的汉族人，在浦松开宾馆已有近10年的时间，对浦松的风土人情可谓耳濡目染。但是50万到80万的彩礼应该是过去式了吧，难道今天还有？你有理解没有当时的经济吗？这里是浦松镇的一个二手的衣裤鞋的一个市场，我感觉这里好热闹啊，因为二手商品的话呢在这边感觉是很受欢迎的。现在是中午的2点钟左右哈，但是一些店家已经收摊了，因为明天就是彝族年了，所以呢他们也发现没什么人了，所以要回家过年了，给自己放一天假。他们这些衣裤鞋呢是从大城市收购来的，你比如说像杭州呀、成都呀。你在说口水啊？好，露露说他啊，我告诉你，老子带裤。不发呀？他们干的衣服呢？你是不是？在浦松镇的中心广场，这个二手服装露天市场可以说是最热闹的。我跟一些商家聊了聊，才知道这些二手衣裤鞋价格10几块到上百。来浦松之前，我以为二手商品在这个地方流行是因为这里穷，来了才知道穷可能未必是主要原因。这边一对夫妻生4-5个小孩太普遍了，甚至还有更多的。发育中的小孩呢，其衣裤鞋也没必要太讲究。Thank you.
在二手服装市场旁边有个地方美食小吃市场，大多是油炸土豆香肠等。我发现这里除了在上学的小孩，大人大多听不懂我说话。这位阿姨我看她笑得很淳朴，我问能不能给您拍一张照，她把放学后过来帮衬的孙女叫到了旁边，孙女面对我这个生人也是游刃有余，充当我和阿姨之间的翻译员。明天是彝族年了，所以呢很多这个老乡哈还在街上买置办年货，买新衣服、新帽子、新饰品、新鞋，还买菜，反正就是一个赶集，为明天这个大忙的日子做准备。因为明天是他们很忙的一天，他们从天黑开始哈可能就开始起来杀猪了，然后呢灌肠，就是做腊肠。这条街是普雄街，是普雄镇最显眼的赶集市场。明天是彝族年，那么今天就可以理解为除夕夜，很多彝族老乡上街购置年货，辣椒面是必不可少的。后来我才知道这里的招牌风味美食坨坨肉，他们喜欢把一锅煮熟的坨坨肉里面撒辣椒面搅匀了吃。由于彝族人绝大多数居住在山区，山地多平地少，传统种植庄稼多数为旱地作物，故自古以来以玉米、小麦、桥子、马铃薯、燕麦为主食。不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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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我这谢谢谢谢。刚才我在拍一家子人他买的这个年货哈，然后大姐看到我以后呢就一定要塞这个橘子给我，然后呢我就推来推去了，然后拗不过，然后我就接下来了。后来我一想，我就说要一个就可以了，我使劲往我一塞，怎么都塞不进去，因为他拦着，非常的热情哈。我身后这位美女呢，我很惊讶，她是零零后，已经有两个小孩、两个孩子的妈妈了。是吗？对。这名女孩买了很多东西，问我能不能帮她提一点。没成想，后面我竟然去到她家里面了。没事，没事，没事。橘子、苹果、香蕉。这边遇见的一些人呢，好多是我还没开口呢，他们就邀请我去他们家里过年。就是泪珠啊。
大哥告诉我，明天呢这条街五六点全是杀猪的。现在已经有四个人邀请我明天去他们的村子了，而且都不是我主动开口问的，都是他们说我们村子明天杀猪怎么样，过彝族年，邀请我过去看一下，邀请我吃坨坨肉。我管的还叫这个叫凉山小猪肉是吗？对，小烤猪。现在是下午的五点多，这光线特别好，我飞个无人机。阿树之所以来到普熊镇，是因为他在我国的铁路网中有着十分独特的地位。他是我国仅存的为数不多的真正意义上的两趟绿皮火车的首发站和终点站，也就是峨眉往返普熊的5619次列车和普熊往返攀枝花的5633次列车。这两趟列车在我国最悲壮的铁路陈坤老线上行驶了50多年，所以时至今日，普熊是火车迷心目中难忘的情怀。但我不是火车迷，之所以我来普熊，是我想看一看这两趟列车是如何影响和改变着大凉山老百姓的生活的。今天呢就是彝族的彝族年了，然后呢他前一天晚上呢，你能看到很多这个家里门口哈，有一头猪拴在这个固定物上面，这呢就是明天早上4-5点钟要杀的这个过年猪哈。有一些的话呢有100-200斤，可能有一些较为富裕的家庭呢可能有30-40斤，特别大一头猪就睡在这个门口。像这一头的话显然比刚才那头就大，这一头应该有300多斤吧。这个景象让我想到有一年我在孟加拉哈遇到这个古尔邦节，然后呢在古尔邦节前一天呢，每家每户呢都门口呢都拴了一头牛，因为他们第二天就是会宰牛嘛，然后呢把这个牛肉吃不完的话就送给穷人，就是这一点挺好的。明天早上7点-9点半就开始杀啊，他先杀他姨家的，然后杀姨家杀到了就杀他大哥家的、二哥家的，挨着挨着的杀。一家比一家大，你看，是不是每家都要杀一头猪？哎，每家都要杀一头，有大有小，大条件好一点就杀大的，条件不好就杀小一点。你看那个就小一点嘛，那个二比80多斤，你看有400多斤，有300多斤，400多斤的，最大的有500多斤。最大的有500多斤。这下面一米不一，印度那些是500多斤。它是一斤是12块。1公斤是24块，啊，那就是要4-5千块钱。啊，对对对，这不腌腊肉了吗？腌腊肉了，他把腊肉腌了，拿来那个火那里揪，揪了喝了，干了嘛，吃的很香香很香的。啊，明天呢，不管是街上哈，还是村里面，都是那个一家每家每户那个猪的那个嚎叫声，都是此起彼伏的。现在是晚上的7点钟，这是今天第一顿饭，早上跟中午都各吃了一个玉米馒头。
真的有时候就是遇到那些你特别想要拍摄的事情的时候呢，你就会很投入，就是会吃饭都忘记。看那你开镜头，是不是？这边呢，开玩笑哈，这个叫这个啤酒呢叫凉山口服液。据说四川的啤酒销量大凉山占了一半，逢年过节啤酒都是大卡车一车一车的运到大凉山的，这边管啤酒叫口服液。凉山能喝啤酒不仅在整个四川有名，在全国都是为人所知的，办一场酒席都是按一车一车啤酒来喝的，喝完的酒瓶能堆积成山。据说当年雪花啤酒的人来凉山调研市场后，当晚即决定在凉山建啤酒厂。吃坨坨肉，喝凉山口服液，可以说是凉山地区逢年过节的标配了。现在是晚上的11:50，然后我在想要不要定个闹钟，后来我一想可能不需要了，因为明天早上呢从4:00开始4、5、6、7这里满城都是杀猪的这个嚎叫声哈，可能你都会被吵醒，客栈老板也是这么说的。现在是大早上的6:30，天还黑着，那边已经在抓杀猪了。因为这头猪太大了，所以呢，他们有将近10人才能制服这头猪。大猪呀！为什么你的隔壁人家不来，他去吃了？我还想把他拍出来。来，进来喝杯酒。哎呀，一瓶可以了，谢谢，谢谢啊，谢谢。那就喝嘛，可以了。等一下过来吃肉。嗯嗯，好好，谢谢啊，啊，新年好啊。新年好，谢谢。死了，俺到了猪下头了，好了。像他们十几个人呢，有一大半呢是亲戚，然后呢亲戚呢大早上天黑就过来帮衬这样子。街上的杀猪户呢可能没有村里的多，因为街上只是会彝族人家会杀猪而已，就可能十来家这样子。村里面的话就是每家每户都杀一头猪。像现在的话呢，从各个方向都能听到猪的嚎叫声，有一些猪呢还在熟睡中，因为它的主人可能还지금에서 지금으로 가시죠.
身份比。啊，也这么说了，你啊不对对。这个就是红烧。哦，这个不是猪啊，这个是鸡。喝个牛奶。啊，一壶鸡倒够了。谢谢谢谢。谢谢谢谢，下过来吃肉啊！啊，谢谢谢 谢。我真没见过这么大的猪。去掉腿。打我发。你行。打。你行。因为天渐渐亮了，这个路灯就关了。这个五个大人才勉强抬得起这一头350斤的目前看到的最大的一头猪。先烧猪头，不拉花，不要拉花。我烧不烧一家子？啊，你搞的嘞？啊，谢谢，谢谢，谢谢，哎，谢谢。用这种不知名的叶子把宰了的猪烧了，一是可以把猪毛烧掉，二是据说可以让猪肉熏得一种香气。有的人家则不采用这种古老的火烧的方法，而是用煤气炉火，他们认为这样与时俱进，也更高效便捷。阿姨给我一瓶水。哎，弟弟啥？他有马车，我知道你马车。啊，那你咋可不灭个鸡腿母了？你们上来就觉得我这是挺棒的，快了，来姐，继续啊，上上啊。像这一条街的话呢，有四户人家正在杀猪。
就跟大概有四五家吧，就跟他们说新年好，以后呢就没有一家不邀请我在这里做客吃肉的，而且呢都会给你递烟递酒递牛奶递水，而且喝酒呀，哇塞，真的就感觉他们是感觉特别好客，好客是在血液里面的。这些猪大多是家养的土猪，也有小部分是买来的猪。说到凉山猪，就不能不提一句调侃的话：上午扶贫猪，下午坨坨肉。过去在凉山的一些村子，国家扶贫基金采购猪种，免费分发给村民，希望村民养猪脱贫。没想到上午刚发的扶贫猪，下午就成了坨坨肉了。后来村委会改变思路，就是成立养殖公司，集中帮村民代养扶贫猪，卖猪时公司与村民分成，这才真正实现了以猪脱贫的作用。这里的话大概有八九头猪吧，他们是好多个兄弟，每个兄弟杀一头。你到这里我们欢迎你。好，谢谢谢谢。等一下，我就是上去到我们家取过年的肉。啊，好，谢谢。好忙碌呀，而且才七点多，大清早的，这么忙碌。说，然后呢？真的，好有仪式感呀！说说。这个是什么呀？这么好玩。你当气球吹了啊，太难吹了。你们是过来旅游的？对。哪里的？广东的。我们书上也有广东彝族老乡这边呢，有这个一个习俗，就是吹这个东西，吹得越大，就意味着明年能够宰的猪就越大，然后呢就越兴旺。它有，然后因为吹大了以后呢，挂在家里面哈，它就是一个，就象征着一种吉祥吧。累累吗？累。累啊。我的桌子在这儿，我没吃了。如果我没有看错，这应该是猪的膀胱。孙女吹累吹不动了，就轮到奶奶上阵。奶奶用双手把这个气球在地上摩擦柔软以后再吹，好像就容易些了。看彝族人家杀猪，我从天黑看到天亮，就忽然发现他们宰一头猪非常的稀松平常，就跟我老家那边逢年过节都要杀一只鸡到庙宇祭祀后再煮了吃是一样的道理。宰猪可是个大工程，体力活，分工明确。男人通常呢把整只猪剖腹切块，女人呢则是负责清洗各种内脏大肠等。Thank you.
在凉山地区，这些切块的猪肉常被烹饪成坨坨肉。我在看彝族人杀猪时，常被热情的彝族人邀请说，待会儿过来吃坨坨肉呀。坨坨肉是一道彝族居住地区传统风味美食，彝语称乌瑟瑟角，意思是猪肉块块，因其每块肉的重量均在2-3两以上，呈坨状，因此得名坨坨肉。坨坨肉可用猪肉，也可以用羊肉、牛肉。彝族吃坨坨肉有悠久的历史渊源，历史上由于外部的侵扰和内部部落之间的械斗，战事频繁，民众经常处于动荡不安的生活之中，煮坨坨肉就比煎、炒、蒸、烧来得快且简便，且还保持了肉特有的原汁原味、香美和营养，因此呢，就延续了下来。不吃木山学会了一句彝语的祝福语。求你主子啊，是求你主子啊。怎么说过年好？福子木沙。福子木沙。福子木沙的，福子木沙的。啊，福子木沙，啊。姐姐要帮妹妹弯这个袖子，来站好了哈。我现在要走去村里面看看，跟镇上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吗？现在呢，我就正式往村里面走了。200多斤啊，200多斤啊。啊，哎你，哎你好，你好。啊，你是哪里的？跟我们一起过年就可以了。啊，谢谢谢谢，我过来到处走一走，到处玩一玩。我到处走一走，到处玩一玩。你在这里来，我们这里烧大猪还没杀、哦，还没杀。爸爸他们还没回来。哦，吃一下。太大了。不大，这个我已经选了最小的了。你吃一下牛肉这个。哦、谢谢啊。等一下我们还有很多，你这里做不来自己吃。啊、嗯、好，谢谢啊。那好，好，你来端呢。我要个小的吧哈，真的浪费了，我吃不完，我吃完浪费了，谢谢，谢谢。这边他们给的一块大牛肉，我说可以了，他们也一定要给我拿饮料，然后我就走了。嗯，他没有加很多那些卤料，他就是保留了这个牛原来的那个香气吧。没怎么放，就放了一点盐。海拔1873米。昨天很热闹的这个市场哈，
然后今天呢空空荡荡的，可能一年里面只有这一天他们给自己放了一天假，因为火把节的话呢这里也是很热闹的。昨天街上认识那位女孩呢就盛情邀请我去他们家他们村做客，从早上到中午喊我留在他们家做客的彝族人应该有十多家，这份热情令我难忘。但我最终决定去这名女孩家，一是这名女孩给我发了很多条微信说他们全家人都欢迎我去他们家做客，二是我也想跟这名零零后已经是两个孩子的妈妈聊一聊，她说她20岁结婚，在这里已经算是比较晚了。普松镇沙米村三轮车呢只能把我送到这个村口，然后走到他们家的话还有1公里这样子。看到特别好看的一个柿子哈，我进不去，我这样看一下。这里接近2000的海拔，这个爬坡爬陡坡还是有点喘的。是在山腰上的，因为路都是这些90度的一个陡坡。这些房子以后装修了感觉都是挺好看的。树木呢都掉完叶子了，而这棵柿子树呢就很好看的颜色，在蓝天的背景下色的这个小溪水，从高处呢可以看到普松镇呢是坐落在一片较为宽阔的一个山谷之间的，很多村落呢就在山腰上，而这个县城呢镇子呢就分布在最平缓的这个河谷地带。好多这个好新车呀，刚才镇子的那个海拔呢是1800多米，现在呢我爬了一段路以后呢它2000多米了。哦这样呵呵，我在那里等，我看那里阴阴来的。你怎么过来的？你怎么？我就走路过来。有点累，抱着孩子。歇一会儿。慢点，慢点啊。不是我第一次加到这里，但我都有点不习惯，因为我们岳西那边的话就县城嘛，路比较方便嘛。然后呢，我就觉得啊，好想回去啊，看到这些路。到了，这个就是我家，后面那个是我婆婆家。但是还没有装修完。这些你看都还没有装修。没钱，以后跟钱再装修，里面的话装修。这是你小另外一个小孩吗？我老公姐姐家的孩子。这里还是很舒服的呀，好大的客厅哦。二楼还没装修，你看，我姐姐还没。没钱装修，等明年挣去挣钱再装修。去哪里挣钱？还不确定。今天没化妆，比较丑。这个什么？这个好像是猪肝。在这名彝族女孩的身上，我仿佛看到了大多数彝族农村女孩一生的轨迹。
他们十几二十岁结婚，生养很多个小孩，虽然年纪轻轻，但早已褪去少女的娇气金贵，因为为母则刚，有一股拖儿带女倒逼出来的坚韧。孩子是他们的软肋，也是他们的盔甲，但是他们的身体里藏着少女的一部分，那一部分偶尔会跳出来，就像我眼前这名女孩，有少女般的爱美之心，想要用美丽的照片定格年轻的容颜。但大多数时候，他们生活的并不精致，为了养家糊口，不得已把孩子托付给年迈的公公婆婆、外公外婆，两口子背井离乡，在大城市从事最基层的工作。领快递啊！我就在这边吃了。啊，你可以稍微再等一会儿，有的话你可以坐。从村子回去的路上，我到处都能看到墙上贴的标语，比如移风易俗，移的是歪风，易的是低俗，还有喜庆事宜我兴办，丧葬礼俗我简办，莫让彩礼添新债，莫让家人添新愁。其实这一年我在大凉山到处行走，到处都能看到这类标语，移风易俗可以说是大凉山的主旋律了。如果你看官方的新闻，会发现2022年5月1日起，凉山彝族自治州移风易俗条例正式施行，其中对遏制高价彩礼做了明确规定。同年5月31日，凉山州16个部门联合发文，规定凉山州婚嫁彩礼最高不得超过10万元。而规定实施以来，凉山州共制止10万元以上的彩礼528起。通常按照凉山地区约定俗成的规矩，如果女方主动离婚，要返还男方一倍到数倍的彩礼。但是上述条例实施以后，女方主动离婚，无论当初暗箱给了多少彩礼，返回到男方的彩礼就很可能只有10万，因为已经有法律依据了。暗地里铤而走险要高彩礼给高彩礼的人或许还有，但是肯定比以前收敛的多了。所以回到影片开头宾馆女老板说的卖女儿50万、80万彩礼是由来已久的，但已经成为过去式的刻板印象了吧。像这些店铺它的一个啤酒饮料什么的都是摆在这个马路边上的，因为很多这个人呢是开着车来一大箱一大箱的购置这些今晚喝酒吃肉的一些原料。今晚呢他们会大口喝酒大口吃肉哈，就有点相当于我们的除夕夜的一个年夜饭，就是一年里面最隆重的一顿饭。所以呢买的一些菜呀、饮料呀、酒呀都是齐全的。
这街上呢已经渐渐的安静下来了，因为大家都要回家了，准备吃这个晚饭了，所以呢你要打一辆这个三轮车都是不好打的。这些肉有加什么调料吗？没有吧，加蒜啊，小米椒，嗯，还有盐啊，还有鸡蛋啊，还有葱啊，嗯，还有没有下次去啊，加鸡蛋是要顺滑一点下去，好下去一点啊。米粒，这个是什么米呀？米粒，米粒不好吃吗？啊。你们要去哪里呀？那个拜年。今天就拜年了？啊。不是明天才去吗？我们今天去的。辣椒跟花椒。辣椒。辣椒。盐。盐。味精。味精。嗯。今天呢是彝族年的第一天，通常呢彝族人会在彝族年的第二天、第三天呢回娘家拜年。有一些做生意的呢，他因为第二天、第三天他要做生意，所以呢他就会提前一天，也在彝族年第一天呢就回娘家拜年了。还没好。在村子里遇到了一位非常热心的大姐，让她现在要上街去买一些与其说我在这个村子里遇到这位阿姐，不如说在我的潜意识里我就是来这个村子找这位阿姐的。因为在今天早上她把初次见面的我带到了她的家里，给我递吃的，一举一动一颦一笑都让我感到非常的温暖和一种难言的仁慈。那个时候我还不知道他们一家人已经一晚上没有睡觉了，身体大概已经疲惫至极。多少钱？多少钱？哎，把它上山了，我去搞盘上。好的，来，把这个搞到外边这个啊，青叶是外边这个。哦，老魏。我买了一箱这个，我也不知道买什么。这个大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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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在浦熊街上有一家卖早餐的店铺，老板是四川其他地方的人，他租了一个大房间，在大房间里置办了两张床位，我租着住了一晚，顺势跟他聊了起来，为什么跑到浦熊这么远的地方做生意。他说这边的人大方，像其他地方一笼小笼包卖6块钱到头了，这个地方卖10块钱，人们买起来呢也是很爽快。我想到了招待我的阿姐一家人，时常给我慷慨又热情的感觉，在他们或许是阴霾的人生节点上，依然孜孜不倦的温暖发光。啊，他在F在音乐里啊，F在音乐里啊。